即摆已经来台南了。哟，等下我要带开会啊。但是哦，我手一束西装啊。顶届我甲伊开会时阵，我已经穿过啊。我想讲今仔我甲伊开会，阁真共款诶。这无偌济钱嘛，一束西装，估计够够。有啦，应该有够。对啦，甲人讲生理哦，伫遐较体面诶吼，也是歹较厉害，有看会细面无共款。爸，阮细汉时阵，恁常常甲我讲，做人爱较俭诶嘛。对。我拢有照做咧。你看我这手表啊，我几啊年啊，毋敢摸。讲实在啦，若真正目睭较来人，一看这手表嘛，知影我无。无什么才调啊！安尼，五千块敢那无啥够哈。无啊。咩啊？啊？啊！你学了摆？哦，哎，无紧啊，我修理好啊啦，听好，我行过两年啦，哈，爸。你是不是要将我店卖掉？老实讲啊，30万啊！啊，爸，原底我有赢嘞，真的啦，原底我赢10几万嘞，那不是哦，搁继续搞，你已经不是囡仔了，你到底哪会知影我亏啊歹啦？我逐日拢差一点啊！哎呦，你敢无好好想过啊？去找一个较稳定的头路。现在跟我说这个有效啦，爸，你敢会记得我小孩的时候，你常常跟我说我是咱家最聪明的啊？你会说青啊，你最聪明，你以后做事情哦，要看较远的，要相信你自己啊，你以后绝对是一个做大事情的人啊，你敢会记得？爸，若是这样，我今天我回来，我跟你讲，我替人在大楼做收银啊，替人在顾仓库，你敢看我会起？我也不是陈建文啊，像安尼，规世人就伫咧台南，逐个做同款的代志，替你顾店，这种无聊的生活不是我要过的啦。我跟你求好无？遐人袂帮我煞啦，真的啊！爸，你给我斗三工好无？拜托你啦，爸。你啥要问我？你嘛是做人老爸，你若是你的囡仔，你会安怎做？